但是我真的没有伤害你的意思。当时梅姐也是说的这么真挚动人。你们是同一种人，一样会为了自己的利益而鬼话连篇的老板，一样令我觉得恶心。多少？我不是你想象中的那种人。买下我杜艾莎的缺根，的确是我的计划。这个计划也一直在我的掌握之中。我唯一没有算到的是，我会喜欢上你。抱歉，让你受伤了。放手吧，别害怕。气了。费啊，把手拿开哦。五分钟。啊？陪我五分钟就好。那要是五分钟之后你手不拿开，我要报警了。好，谢谢。我们会成功吧？嗯。屯神你好，我是易飞扬，在我旁边的这位是我的女朋友，我们是来祈求长长久久的。谢谢你，真是。
天哪！冬雪，你听到了没有？杜冬雪，杜冬雪，你姐叫你起来，听到没有？你再不起床，我就让你家里的 WiFi 永远消失，听到没有？你爸过世的时候，我没有陪在你身边。但是你听好了，之后不管发生什么事情，还是你哥哥对你做了什么，你都不会是一个人，因为我会陪你一起面对。我妈现在人不知道在哪里，而且我哥要我消失。如果是在今天以前，我能够被你这样抱着，我一定会觉得我是这个世界上最幸运、最幸福的人。可是现在，我不知道我要怎么保护你。过两天，我妈要开刀，我会去医院陪她。这段时间就先住在我家。不行，我明天早上就走。易飞扬，我说过了，我会连累你。你早就连累我了，你知道吗？你哥早就已经放消息到处施压我的客户。他的目的就是希望我能够加入他的团队，帮他做事。那天他跟我说，他会给我最后一次机会，但是我拒绝了，因为我选择站在你这一边。所以不管他之后用什么方法，我都不怕，或是我遇到任何困难，我只希望我们可以一起面对，一起解决。但是我希望你，我拜托你，可不可以不要再把我推开？
也拿出你的勇气，好吗？早点睡。对不起。飞扬，我为什么会？你怎么这样看我？哦，我好像是第一次看到你这样笑。30岁了嘛，以后可能会遇到落发的问题啊。我觉得你可以提早开始使用。你什么意思啊？谁落发、啊？谁有落发的问题啊？好，你过来看。你看，健康的很，怎么会有落发问题？你现在没有，你以后就会有了。什么以后啊？以后的事情你会比我先到，好不好？什么意思？你不要以为你们女生就不会有掉发的问题哦。你看你怎样？你比我大哎，要掉也是你先掉。我才比你大2岁而已。你现在怎样？你想跟我斗是不是？我跟你说，我这只鲨鱼不但牙很尖，嘴也很利，咬人很痛。牙尖嘴利啊！你真的当你自己是鲨鱼哦？来啊，来咬啊，来咬啊，来啊！我就知道你舍不得。你真咬啊！来啊！
咬你啊！